干嘛？往事若能回味，岁月已憔悴，宿命是你给的抚慰。回忆中如流水，情浓如纸醉，自由是你承诺过的守卫。谎言比真实纯粹，遗憾始终不悔，凝视的虚伪各自沉醉。如潮涨，你或是真的对我感兴趣了，你或是真的喜欢我吗？还是说你在执行另一个我学不出来的计划呢？夫人，有事我们回家说。下来，我觉得我们之间的误会有些大。你凌辱了我家大小姐，还她投河自尽，还敢说误会？我根本不认识什么沈清夏小姐。小蝶，相信我。